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要持续再来给大家介绍这一首《踮在你身边》，这是黄以玲小姐演唱好听的歌曲啊。这首歌呢，是 C 大调4拍子的歌曲，速度是74，第一个音呢是 So。咱顶刚应该给大家介绍完了哈，大家也要唱无，还是忘记了？我们来从头到尾带大家来唱一下。第一个音是嗦，1、2、3、4。将咱看做伙，来，我们且战且走，一边唱一边跟大家说明，会这个音一定要短，会将咱看做伙，才会挂念放在心底，挂念挂念，这两个快，然后这个一点点了哈。将咱看做伙，才会挂念不对啊，再变成3连音。挂念，挂这个要拉长一点点哈。好，来，还有要唱这个爱的时候，请要有把握，而且要数拍子，1、2、3、4，准时都甲爱落去，唔通伫遐等一下，等音乐出来就要爱，安尼你就拖拍啦，那个这样就爱得很心虚哦，一定要有把握，放心大胆的爱，来，1、2、3、4，将咱看做伙，才会挂念放在心底。一路行来，确实无好过，无一拍无好过。一路行来，确实无好过，嘛会感谢天，这幸福的代价，幸福的代价，幸福的福的福。一定要短呐，嘛会感谢天，这幸福的代价，你我拢有同款的梦。我们唱第二次反复的时候，就是从这里最后面1在第2页，然后我就在这里反复就在这边来。你我拢有同款的梦，我会陪你行每一个秋冬。2、3，一路行来，唔通越头望，明仔载，这个越头有梦，尾音一定要唱出来，才不会抢拍然后有这个明仔载，明要短短的，明仔载，一路行来，唔通越头望，明仔载，才会闻到花蕊的清香。2、3，停，再来就副歌了哈。副歌有一个地方要提醒大家，就是这里常常有人唱错，敢看你，来，我不要示范对错的是什么，我只要你记住，敢看你，搁一摆，敢看你，受风雨淋。很多同学都说，老师，我这个风为什么每次都会抢拍？那是因为你风只唱了半拍。来，我们再一次，敢看你，受风雨淋。风是不是要有对，你把唱出来就不会抢拍。搁一摆，敢看你，受风雨淋。有没有好一点？有一定要记得唱来。敢看你，受风雨淋，我甘愿为你受苦痛，踮你的身边，予你温暖。
这里有2个地方要介绍，为你受苦乌糖，这里有个拖一个过一个小节线所以这里还有一个乌糖。那这里呢，我们换页之后呢，刚换加嘛是我甘愿为这里的下面一句也是我甘愿为你受苦糖，歌词一样，但是谱不一样，为什么？它的这个没有这一个音第2次为你受苦糖的时候没有为你受苦糖，第2次直接为你受苦糖这样子因为等一下我们要换页，所以先跟大家提醒，来，我们从这里来。还有这大袂记跟大家讲，互你温暖，温你念念看，温嘴型是小的，乱呢乱，嘴巴要张大。那我们借着外观张大口的同时，把里面的肌肉打开，让声音能上得去变成美美的高音，然后从头腔出去。所以请不要吝啬，嘴巴记得要张大。来，我们从这里来。我甘愿为你受苦糖，踮你的身边，互你温暖，这是我一生的愿望。不甘看你受风雨淋，很棒这一次这个风这个吼就没有抢拍了，对不对？所以这个我们刚刚说过，这个要把唱出来，对不对？尾音一定要收你收风轰的尾音，吼就不会抢拍。从这里来我们等一下要接下去唱我甘愿为你受苦糖因为要跨页我们一边唱，我一边这个页面一边换页。来，这里来，1、2、3。不甘看你受风雨淋，我甘愿为你受苦糖。过一摆，来，我放大来。不甘看你受风雨淋，我甘愿为你受苦糖。好，再一次来，因为跨页来这边，我甘愿来，1、2、3。我甘愿为你受苦糖踮你的身边，今嘛到永远，你辛苦的双手有我来牵。唱到这里呢有我来看，第一遍就唱完了，然后间奏7小节，停停停。好，然后就要唱第2遍了。好，来，我们等一下也是换页，所以我从这里来，停停停。你我拢有同款的梦，我会陪你行每一个秋冬。一路行来，唔通越头放。明仔载才会闻到花蕊的清芳。2、3，停停副歌，不甘看你受风雨淋，我甘愿为你受苦糖，踮你的身边，互你温暖，这是我一生的愿望。不甘看你受风雨淋。来，我要换页。我甘愿为你受苦糖，踮你的身边，今嘛到永远，你辛苦的双手有我来牵。来，请接这里停停。踮你的身边，今嘛到永远，你辛苦的双手有我来牵。2、3、4，跟大家报告一下，这2个呢
我们唱到这边2遍就唱完了哈。那要跟大家说明一下的，第一次唱到这里，然后间奏7小节，然后唱第二次，第二次唱也是一样，这里1、2都要唱，对不对？第二次也是唱到这里，马上这2个不要唱，这2个只有1嘛，高帽子1，我们跳高帽子2来，停停。踮你的身边，今嘛到永远，你辛苦的双手，有我来牵，2、3、4。同学有发现这一句跟上面不一样吗？有你看有我是一拍啊，这边呢我只有半拍，来就上来了，对不对？然后我们来唱这2句跟下面这2句，有我来有对。有我来牵3、4，有我来牵，这是有我来牵，我要一拍，有我来牵3、4啊，这里呢1、2，有我来牵，这不一样2次不一样前面是一样好，这就是给大家介绍的踮在你身边刚刚同学呢对我招手了说了一件事情，就是老师头前这个 A plan A 段都唱了比较少次呢我们都不熟，好，我们还有一点时间，再陪大家爱一下再陪大家把主歌唱一遍，然后副歌我们就不唱了来1、2、3、4。爱将咱牵做伙，才会挂念藏在心底。一路行来，确实无好过，嘛要感谢天，这幸福的代价。你我拢有同款的梦，我会陪你行每一个秋冬。2、3，一路行来，唔通越头望，明仔载才会闻到花蕊的清香。2、3，停停停，唔敢看你。为什么一定要唱这一句？因为这一句常常有人唱错。唔敢看你。再一次，我说了我不要说明大家错的是什么，但是你要记住对的是什么。唔敢看你，搁一摆，唔敢看你，再一次，唔敢看你，受风雨淋。这就是这一个踮在你身边给大家的重点总复习。好，这首歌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边，欢迎大家到 YouTube 岳云爱唱歌频道来订阅、按赞，并用力的帮我们分享这首歌给您介绍到这里，我们下次再见，拜拜。